明天不休啊，正常播正常播。有女朋友就一定要休吗？如果我现在有女朋友，我就让她坐在我旁边看我打游戏，哪都别想去。她自己一个人去玩，我就给她一套军体拳。诺手上还是石头人上？应该是诺手上。想要生活过得去，头上必须带点绿。那你笑什么？你笑什么？喊你说话你不说话，搁屏幕后面偷偷笑是吧？变声器搞好了吗？刚开好了。刚搞好是吧 ？OK。他没带致命节奏，我就带闪电。敌军还有三十秒火药。哎呦！领先十九，领先十九。为什么不点欠钱天赋？我前期要打架呀，要打架点饼干好一点。虽然我也不吃，先放个桶子，看他一击打不打我。他出来后面先放个桶子，把他们一个火刀往这边拉。完了，进。出击嘞！该引爆那个桶，要么早点用二连桶，二连桶炸到他其实也还好。有毛病吧？要是这样的话，我两局我可不会水 W， 没闪现的，我不需要保持我的状态，有 Q 就 Q 他。他们对悲惨一无所知。我已经不想着补刀了，只要让他不要把线推完就行。仇恨将沾满血，人人有份，烧吧！他走的话，这个线我扛不住，线太多了，还挺聪明的。我们消遣一下时间。打这种没有脑子的，上来就要干你，千万别贪官。贪兵前期就计。然后他再买个鞋子就无脑搞你，你就会一直陷入他这种节奏里面。那你前期只要放鞭，你也恶心他，那大伙互相恶心，对吧？他也占不到便宜。你等级起来了，你就很好打他，就千万别急。我要把我得不到的东西统统烧成渣。这桶子也不要贪。又一个，这个可以，再 Q 一下。现在就可以跟他打了，但我的建议还是多 Q 他两下。你敢抢吗？抢吗？这耗的他线都对不了，要么滚回家去亏线，要么就被我单杀。看来他选择了被我单杀，点燃都省。如果我出来我就想着补刀的话是消耗不了，包括第一个桶子也是不能抢。我这波还是不太想，我想再杀他一波，感觉桶子不是很够，燃量也不是很够，坏。我就说你坏。这是个渡城，螳螂在下，不阅兵线打我吧，看一下能不能平 A 起手。A 二连少了个火刀，但是没事，他死了。渡城也不是，更多火药，不砍他我死了，那他为什么要砍他？也不是我让他去砍他的呀，这不能赖我。死了，挣扎什么？前期装备不太好，还给你消耗消耗，根本西兰刀都有了，我还给你耗，上去给你刮两枪火刀。
这不拉我？咋回事？我操！没视野，不好意思，电脑卡了，兄弟。他来，他会死。当心炸药桶！人气已经和我的船一起沉没了。还好换了一个。再丢一下。先撤了吧，别一会石头人过来了，我可以去中路吃点线。那被人想吃杜城，可能就会被我杀。这叫灵活转线，懂吗？小大还行，那我多掐一波血。我相信中单应该是没意见的。为什么团长火刀不能像日本被动一样斩？这要是能斩，直接无敌了，哥们。更多火药。哥们出门先身上一个一级学医，引爆三个筒子，对吧？引爆完三个筒子，直接再存三层，那就有四层被动了，那完了。不是中路杜城是没经验的，现在杜城钱很少。你自己算一算呀，你中路吃个杜城，你上路要掉一波线吧，对吧？你掉一波线，一波线，你要是现在用筒子丢，然后用 Q 炸的话，大概是200块钱左右。然后他还有经验，你一个杜城多少？125，你算一下肯定亏的。甚至都不用算。得不到的东西同。烧吧。当心炸药桶。好闪现。不行，给你捡了个便宜。好。人人有份。憎恨是小人的印记。又一个。Shut down。这就是没位移诺手的下场。更多火药。这螳螂狗的很，这螳螂不是本地人。别走了，完了。没有机会。你今天能跑了？我操！Slain. 什么事？啊！没门！我感受不到游戏的乐趣。Hello。打你。是我一个小石头啊，记账。又想逃？哎，好，还逮不住你啊！盯你好久。当心炸药桶！啊？又线！行了，给我钱，好钱够了，刚好全装了。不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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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不是他这个厉害的地方到底在哪呢？那神石头人，他厉害的地方到底在哪里？
我 get 不到他的厉害的地方。攻速有鸡毛用啊，攻势。诺手打不过船长，石头人打不过小鱼，天下棋这很正常。不是你诺手能不能打得过船长先不说，你石头人凭什么能打得过小鱼？普通啊，漫天飞雨。小鱼是 AP 啊，大哥，你纯肉石头用有狗把用，你越纯肉越打不过。